兄弟们啊，这事情不大妙啊！现在如果说你还想买一辆燃油车的话，那你可能就要沦为小众群体了。因为根据5月第3周这个最新数据，新能源的渗透率已经超过了50%，也就是说现在每卖出10辆车，就有5辆以上是新能源车。所以说，如果你还想作为一个燃油车主的话，那你是不是就小众了呢？一开始是轿车、SUV， 后来是 MPV， 但现在这种电动化的裹挟，它已经蔓延到厢货、轻卡这种商用车上了。对此，你可能会觉得很奇怪。这种浓眉大眼的物种，它体内就应该流淌的是汽油，甚至是柴油才对呀。但你仔细想一想，特斯拉那电动卡车都已经在路上了，这也就没什么很奇怪的了。当然了，属电动风流，那还得看中国。电动卡车这种硬通货，并不只有特斯拉才能造，那自主品牌它更能造，而且产品种类更丰富，能源形式更多样。什么纯电氢能源，什么重卡、轻卡、公交车、牵引车、搅拌车，那都不在话下。这个时候你可能想问：好家伙，这是谁的部将这么勇猛？说出5名，吓汝一跳。远程，什么没听过？好吧，起猛了。其实人家远程并不是什么来历不明的野路子，而是背靠大厂，乃附吉利。吉利旗下一个专攻新能源商用车市场的品牌，而且销量还不错。去年1年一共卖了将近64000辆，在新能源商用车这一块排第一。今年1到4月仍然是连续4个月的第一。接下来我们便请猛将登场，远程超级 van。什么？你说裤子都脱了就给你看这个？说好的重卡、牵引车、搅拌车呢？兄弟们，没办法，我这驾照本它不够格呀。就这已经是我这 C1 驾照能给你开的最大最长的车了。万物新生，颠覆而来，还有这名字里的超级2字，看看这口号起的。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它颠覆在哪儿，超级在哪儿。说颠覆可能有点夸张，有点狂，但就这超级 van 的外观来讲，它确实跟我们印象中对一辆厢货的印象不大一样，好像不管什么车，它电动化之后都能变得很精致，很好看。尤其是大灯这一块，这一长条，那极氪007、宝宝巴士极氪 Max 的小味儿，是不是挠一下就上来了？而且你从这个角度看上去，它还有点理想 Mega 的即视感。低风速的轮毂也说明了它是一辆电动物种。还有这翠竹青的这既有点中国风，又有点莫兰迪的这种车漆配色，这种浪漫感、清新感的小味儿，搁以前的厢货上，那你可能是从来都看不到的。但对于这种浪漫与精致，你也不能抱太多期待。比如说这车内的风格，多少还是有点粗粝的。毕竟它本质上来说还是一台商用车。如果说你追求单纯的家用合家欢，那我还是建议你老老实实选 MPV。但是你要拿它来载个物、装个货，那它就是你的致富好帮手。这前门一开，后门一开，嚯，你看这巨大的空间，这叉车都能直接怼上来卸货了。很多人说它没有 B 柱不安全，不，它不是没有，它是集成在了前门这里。你看这钢板很结实，车门很厚重。我给你关个门瞧瞧啊。远程超级 van 它既可以说是一个车型，也可以说是一个车系，因为它下面有很多个子车型。车长从4990毫米延伸到5995毫米，接近6米。车身高度也从1980毫米延伸到2500毫米，一共4款车型：创富版、致富版、悦城版以及 X van。我们今天拿到的这辆是它的致富版的中轴中顶版本，车长5.49米，轴距3.6米。虽然说不是超级 van 车系里的最大号，但已经是我今年开过最长的车了。高度也是，车高2.18米，我们公司地库2.2米的高度勉强下得去。如果是高顶版的那个2.5米的高度，那就下不去了。众所周知啊，这电动车在空间上本来就有优势，而这远程超级 van 据说比同级电动 van 还有优势。对此呢，我们准备了一个测距仪来测一测。首先看这个第一排座椅后面到尾门的距离，3.2米。我们现在再实际感受一下，它这个门是对开的。我这3.2米，这得走好几步才能走到头。据说这个长度的空间利用率达到了79.4%，同级第一。同时呢，这个高度跟宽度也是，它这个高度的话大概是1.6米不到，1.576米。我站上去的话，大概得低点头。而如果它是那个高顶版本的话，就是高度1.9米，那就是随便直立行走了。它这个左右宽度是1.786米，将近1.8米，比我的身高还高。我的身高是175，这意味着我这样横躺下去都绰绰有余。这2个轮毂包之间的距离也达到了1.4米多。这车的整备质量是2.235吨，满载质量是3.495吨，也就是说用它你可以拉整整1.3吨的货物，相当于20个我这么重。
这么大一台车，你别说是拉物载货，你吃喝拉撒，哦不，吃穿住行在里面都没问题。看这儿，3个220伏的充电接口，我电磁炉煮个火锅、炒个菜完全没问题。这年头我买不起房，我买个移动的家还不行吗？超级万提供6座、7座、9座3种布局，在中轴中顶版本上是6座和7座，坐着还行，挺舒服。但你要是还想要什么座椅通风加热零重力，那你想的有点多。当然了，虽然说后排没有，但前排可以有，比如说皮质座椅加通风加热。当然了，这个是需要选装的。至于这块12.3英寸的中控屏，以及语音助手、L2级支架以及360环影等等智能化功能，你没猜错，在这款支付版车型上，它也是需要选装的。我知道你肯定会很失望，毕竟这款车型它都叫支付版了，智慧的智了。不过呢，也能理解，毕竟拉活嘛，有车载蓝牙，有仪表盘它就够了。车载大屏它不是必选项，它只会影响你赚钱的速度。官标续航340公里，66度的电池包，最低100公里耗电量大概在17度左右，100公里电费25块钱都不到，相对于同级纯电产品节省12块钱。至于这个66度的电池包，你放在这乘用车里好像不是很大，但在这种厢货万里其实已经很大了，基本都是室内跑，不需要背负一大块的电池给自己增加自重。充电也方便，快充慢充都支持。快充的话是 2.4C， 充电20分钟补能300公里，慢充的话一夜也能充满了。偶尔接个成绩单，跑个高速也没问题。最大马力272匹，最高时速135公里每小时，够你跑了。电子怀挡，高级，而且这车还给你配备了前双叉臂独立悬挂，这在厢货中可不常见。麋鹿测试同级卓绝，转弯半径同级最小。对于这款超级万，如果你是快递员、小生意人，它就是你的致富小帮手。而如果你是一个小老板、包工头，也可以用来拉自己的场地场妹，同时改装空间也无限大，比如露营房车等等。之前杭州亚运会的官方直播车就是用这车改的，能装善拉，能客用，能货用。从基因和定位上来讲，你可以把它当作是电动版的全顺或者是依维柯。而从画风上来讲，随着现在国产 MPV 越卖车越贵，踊跃校高端，我总觉得它继承了当年五菱宏光的衣钵。当年靠着五菱宏光致富的兄弟们，现在完全可以把它当作是升级对象。至少这纯电的造型可比当年的五菱宏光看起来有面多了。当然了，说车不说价，这生意做不大。这款超级万它的起售价是12.88万，而我们今天试驾的这款致富版中轴中顶版，它卖16.88万。对于这个价格，不知道兄弟们怎么看？是真贵还是真香？咱也没买过，咱也不知道，不知道能不能还个价。